对，要有装那个钢铁轴心才对。那你先装了。那你会把这个打开吗？哎，这个可以这样装哦。嗯。可以不用装钢铁轴心就可以装了。也可以啊，都可以。吴兴义发明的。没有装钢铁轴心也可以装哎。也可以。嗯，你看这个也是没有装钢铁轴心的，也可以啊。嗯，万陀螺也是啊，都不用这个。可是这样不会转啊，因为它太轻了，一下就被打飞了。嗯，它这样被打一下就飞了。因为你用臭脚丫。它如果遇到这个有钢铁轴心的，就会被打飞。因为它这样变很轻。你看，它冲的，你看它用魔幻攻击，魔幻冲击攻击，什么是魔幻攻击呀？就是魔幻，这是魔幻陀螺。哇，要在这里发射。如果没有装钢铁轴心，可以发射吗？也可以啊。可以吗？我在哪里？在那里，你看。哇，它在这里耶。它可以冲的，就是转啊，转转转啊。什么？你错屁吧？给擦屁股。哦，擦屁股就擦干净哦。我就是这么。战斗开始。钢铁轴心，把它踩扁。哦。你看它没有倒下去哦。Yeah. 你看我也可以的。战斗开始。战斗开始。是啊，魔幻攻击，迷失神枪。可是我没有迷失神枪，但是我有啊。冲吧，魔幻陀螺，魔幻攻击。